2018届篮球名人堂引进仪式将在9月8日正式举行。保罗·艾伦、格兰特·希尔、杰森·基德、史蒂夫·纳什在内的13人将正式加入纳什密斯篮球名人堂。9月7日 ,2018届名人堂新闻发布会和服装展示。9月8日引进仪式。9月9日引进庆典和戒指仪式成员雷·艾伦引荐人。雷吉米勒2012届名人堂莫里斯奇克斯引荐人，约翰汤普森1999，麦克沙舍夫斯基2001，乔治雷弗林2015，格兰特希尔引荐人，伊赛亚托马斯2000，麦克沙舍夫斯基2001，帕特里克尤因2008，阿朗索莫宁2014，杰森基德引荐人，加里佩顿2013，史蒂夫纳什引荐人。唐尼尔森2012，迪诺拉德加克罗比亚引荐人，拉里伯德1998，查理斯科特引荐人，戴夫考恩斯1991，朱莉叶斯欧文1993，拉里布朗2002，詹姆斯沃西2003，杰里科朗吉诺2004，罗伊威廉姆斯2007，斯宾塞海沃德2015，凯蒂史密斯 WNBA 引荐人，唐斯坦利2013，蒂娜汤普森 WNBA 引荐人，许利米勒1995，罗德索恩管理层引荐人，杰里维斯特1980，奥拉美华盛顿女篮里克威尔茨勇士管理层引荐人，比尔拉塞尔1975，兰尼威尔肯斯1989和1998，安妮梅耶斯1993，拉塞尔格拉尼克2013，大卫斯特恩2014。